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戴娜。今天的主题大家应该从标题上就会看到了，但为什么会有这个主题呢？就是因为我之前搭档的那一位阿伯啊，他其实大家都会说，哇，你看起来很年轻，哇，你保养得很好，还是没有，他动超多的，这边动动动动动屁啦，我那么动啦，就大家在那边一直说什么，他看起来好像保养得很好啊，然后什么看起来不像他的岁数啊，我跟你讲，这一切都是钱堆出来的，没有那么夸张，好不好？今天我们要去的地方就是他平常会去的地方。平常去潜水，我哪有平常去哪里什么地方是吗？等一下，今天是我自己一个人的场子，都没有，明明就我带你来。反正呢，我们今天就是要去这个新的项目，然后体验看看。那这个项目呢，因为跟潜水很有关系，所以我们就决定来拍一集给大家看，因为大家可能会对于这个东西蛮有兴趣的。那至于他打那些东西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一样可以在下面留言问他。欢迎在下面留言。反正呢，我们现在就要先去了，等一下见。现在就是阿伯的保养时间，你们猜猜他几岁？下面留言猜对的就秘密，叫老板带你们来一趟。我28岁以后就没有再过生日，没有过生日不代表人不会老。现在上楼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要来做高压氧。对啦，就是因为我们常常在潜水，那潜水教练很可怜，那平常又要照顾学生，学生这样飘上去啊，你要上去拉他干嘛的？然后或者是说我们常出国潜水连续潜啊，就是身体上的氮又很多，然后怕会有一些小泡泡啊卡在你的血液里，所以呢就要来做这个高压氧保养一下。我觉得潜水教练常常要来做一下。我们的最主要目的是要把那个泡泡压小。对，但是除了压小之外，其实还有一些养颜美容啊，什么什么细胞什么活化之类的。对啊，其实高压氧那个东西，它一开始也不是专门为美容，以前就是专门治疗大面积的烧烫伤啊，或者是伤口不会好啊，或者是潜水浮病啊。它最主要就是利用臀氧或者高浓度的氧气，你就是进到这个舱房里面去，它帮你加压，把这个泡泡啊压回去，然后再慢慢减压。但你都没有这些问题，你就是想要来做，所以你是没有啊？就刚刚讲啊，潜水教练本来就是会常常要密集的潜水，你就是爱漂亮。没有，那像最近就是这个肩膀酸痛啊，骨头痛啊什么的。欸，他有事没事就在那边跟我说，欸，我那个眼睛想要去要你给我2个月那个不用下水的时间。然后等一下弄这个，然后有时候跟我讲说，哦，那一天他没有要去上班，因为他早上要去打什么东西啊，然后这边又打一下什么电波啊，什么肉毒啊，什么鬼子打进去。你不要诬赖我，这个我平常就是我们就是靠这种运动啊，天然放屁嘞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带大家来看一下什么叫做高压氧舱，要怎么样来做。那这个地方呢，是刚好就是我朋友他们开的最新的医美诊所，环境非常优美，装潢非常漂亮。一般的高压氧舱以前都在医院，那现在来这个这么舒适的环境来躺一下，赞。哎，你是什么脚头老大是不是？脚头老大是穿这样的吗？对啊，欸，你穿这样走个台步，这样走过来好吗？这样，嗯，你从那边走过来，走过来，不要，很恶。好啦，量血压啦，他们要量血压。我上次血压很低耶。对啊，我上次不知道血压在低什么，是不是快死掉了？是啊，我觉得我最近有运动，所以血压比较低。他们说血压低不好。血压低不是啊，不能太低呀，啊。但有运动员的话，血压比较低，少来。心跳会低。心跳会低，血压不会低。跟血压没有关系，不要自我感觉良好。对。他们之所以要量血压，是因为等一下你进那个舱室的时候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就是只要开始了，他压力上升以后就不能马上停止，就不能马上出来，所以要先去上厕所啊。然后要干嘛的话就先去干嘛，对，然后里面也不能滑手机，然后他会监测你的血压。对啊，你看，那不就是正常值而已吗？你是拽什么啊？因为跑来跑去的。好啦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就这个初步的检查完，然后我们就要进到这个减压舱去，好吗？走。
你是不要这个姿势很像瞻仰仪容的姿势。不是啊，我也觉得怪怪的，所以我现在躺进去就要被。所以他等一下就是这样被推进去，被推进去，要一个小时以后。哎、欸，你这边还可以看电视，你也过蛮爽。有个星空的，就这一个人在这边，然后这边有星空，然后有电视可以看。他现在就是加压的时候，他要一直做压，然后我也不知道他在讲什么东西，然后他就可以边看电视，整个人生过得很爽的那种。哦，他还说冲家回，哎，好无聊的人。你上次做完有没有什么感觉？哎、欸，我上次躺的时候啊，我觉得刚开始进去的时候有点闷、嗯，然后他就跟我说，那是因为就是当氧气有压力的时候，它会比较产生一点热、嗯，所以你会觉得热热的，很正常。然后等到压到一定的深度的时候啊，不再去加压的情况下，就不闷了。哦，不会啊，我还好啦，就是里面会比较有点密闭空间的，但还好它是玻璃的，所以我刚刚那边看了一部电影，哎、欸，很舒服哎、欸，还是躺在那边，然后可以看个电影，顺便那个吸存氧啊，然后压，我刚压了什么？2.5大气压、啊。但他说一般人来压的话，通常是压2以内。那反正因为我们平常就在潜水，对，然后是怕会大家会氧中毒，所以没有办法压到很深。如果大家不知道要怎么算自己会不会氧中毒什么的，可以来跟我们报名那个高氧的课程。高氧其实就是里面就会讲到氧中毒、氧分压这些东西，所以相同的一个道理。嗯，但这个高氧特别，因为它会让你氧把它压到你的细胞里，所以你全身的细胞它其实都会有一种活化。就我们的空气里面含有氧气，对，也含有氮气。那就很多人会觉得说，那我越多越好，但其实也不是这样子。反正就氧气跟氮气过多都不好啊。嗯嗯。那你如果以保养或治疗，就是偶尔来这边做一下这种高压氧，我个人是觉得，因为这个第一个它也不是什么侵入性，嗯，然后你的细胞啊活化的感觉，对，我是真的没有什么感觉。我上次做完其实也没有什么感觉，但是我觉得肯定身体有一点作用，只是我自己没感觉到。对啦，嗯、所以呢，当我们又是常常在潜水了，当然其实应该如果照着你的潜水的安全方式下去做的话，嗯、其实应该都还好。那因为我们太密集了，对，那怕身体还是会有一些小的这种泡泡在血液里面、嗯，所以呢，定期来做一些这种保养，我觉得是 OK 的，而且它不贵啦，说真的。对，我觉得是负担得起的、嗯，就是就算你是可能30上下的人啊之类的，嗯、收入其实都是负担得起的。OK， 嗯，来，这个就是我们潜水教练的职业伤害，是吧？没错，潜水教练的职业伤害就是潜水浮病。没有啦，其实还好啦，就是当保养，现在很发达嘛，来做一些这种保养啊，大家可以尝试一下。没错，那有任何问题下面留言。想要知道阿北做了什么，平常打了什么肉毒啊，什么鬼音波啊，什么这边什么凤凰电波啊，什么之类的。这个外面这个公车广告看太多，不要再装了。反正你想要知道他打什么，下面留言。好，拜拜。上次呢，我们就已经来做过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们上次来拍的时候啊，就这位大哥他完全没有把那个麦克风装好，所以从头到尾没有声音哦、喔。我们全部的影片完全没有声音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整个直接再介绍一次给你们，就是因为这位大哥不知道做完高压氧不是应该头脑清醒吗？但是他没有把那个线装好、欸，不是线的问题，那条线跟我的相机不匹配，所以没有声音，知道吗？